有当，船已经能准备妥当啊，会当出发了。全拢查查。是。狼子，你不要！我就知影劳你，那是一个麻烦。哎呀，老师啊，我一定哦，尽量要替你讲好话，我安尼乌白走，我真正就我都给你救啊。将人拢查准准，该过好。王老师，我见不到你哦。你想要是较安稳的乖乖配啊，啊若无我只细汉的，袂甲你客气。下啦，是吧？你敢有听到阮叫你名？有呢，我有听到。等一下啦，莫伫遐闭关闭关，叫我出来。艾瑞克，不然怎？咱是不是互人发现啊？别管啦。先去房间讲。罗森，司令，罗森，请问是搭乘高航168班次的旅客吗？请出示您的护照及登机证，准备登机。沙罗赖为你介绍救生衣的穿戴方式。首先将你的救生衣从头往上套下，将后面的腰带扣到前面的扣环，拉紧腰带。救生衣前面有两个红色的拉扣，当您离开紧急出口时，请用力向下拉，救生衣即可自动充气完成。好啊，你是人抓未啊？老三，你敢无看到黄伟生伫我手诶？这件代志上是卖啥什么？我若是闪开，你就无船通坐啊咧。其实哦，考中心联络的迄个船头家就是我啦。啊，恁进前哦钓的迄只船哦，起码出去赏金啊。啊，上不要紧，我另外搁替恁安排高航168特快车，搁有哦警察为您开道。考中心。你真的是狗改不了吃屎，有够臭的吗？你干嘛这样？高手秀啊！我无代志啦，我就知影，你快出来吼，我也暗示啦。啊，我就知你来搞救啊。俺是心灵伴侣，我懂啥你是风险。嗯。你是风险啊？什么暗示啊？总共是一通电话。哦，周志豪，你到今麦才知影想我。敢真实？不过我敢那有看到你住别人的车呢？无，我哪有可能哦？啊，那住别人的车你看唔到啦！我即摆吼就是惊你个烦恼对不？哈，我敢那讲吼，啊住这吼，十波人的车，哈，啊那是吼这十波人的车吼，我是唔敢去坐呢。老公，啊你今仔日陪我去买迄个包包吼，我就介意呢。我一告诉我就后悔啊！我想要换一个设置，你敢会当陪我去换？哎呀，水某啊，啊，这哦换包包的代志，你家己去就好啊！我叫你还无用着无啊，这嘛是个小可代志啊！我即马等你变数呀，啊！老公，啊，我都惊因不爱和我换啦，你陪我去会当替我讲话啊？你搞背一个新物件好啊，对不？啊，是讲哦，你着搞一点点哦，列入拒绝往来户哦。啊，对了，水某啊，我有替你吼，去申请一个副卡，放伫咧厝内吼。啊，你着吼，转来提了，搁去买就好啊。啊，好啦好啦好啦，我要无闲啦啊，今日好挂电话啊。啊，老公老公，你一定要注意哦，出差啊，你着好好照顾你家己，一定要平安回来哦。紧找看卖，看中心到底是把什么线索捞来？但是看中心捞你的到底是啥物件？中心干那讲，伊有申请一张副卡，放伫个厝内，爱我等来摕。
啊，就安尼一句话，你就确定你的许忠信就有留线索给你啊？这是当然的啊，这是阮翁阿嬷的默契，你唔捌啊？忠信之前吼，从来都唔捌申请副卡给我，所以会像安尼讲，一定是有问题啊。啊，不过咱也唔知影是啥物物件，是要安怎找啊？哎呦，就甲所有可疑的物件吼，拢详细看一遍啦。哦，好啦，紧嘞，咱也把握时间啦。啊，咱分头找哈，我来找一遍。啊，你再找下。可疑的物件。哎。奇怪，啊你看这面子要从哪？啊，大你不是讲所有可疑的物件拢要注意一下？我感觉这面子盒足可疑的。什么所在可疑？唔知影呢，我就凭我侦探直觉甲我讲，这面子盒足可疑的，感觉哦内底有啥物针孔，还是密码？好了，小心无事本啦啊，找详细就对啦吼。嗯。那啥物拢无哈？那是。敢有可能伫咧床垫底下，还是抽水马桶内底，还是桌底上鞋仔内底？我看吼，那是你结婚以后要藏西起来所在啦，啊？哎，那柯中信是叫徐志和因阿多转来呢，因哪有时间来藏遐尼搞工的所在？哦，对对对，所以一定是藏伫个有淡薄简单，佫袂伤过简单而发现所在。因两个一定是安尼行入来。周志豪在甲柯中信安尼等落来，等落来以后，周志豪一定是徛伫咧遮甲伊讲话。啊，照柯中信伊的个性，一定是足熟来物件乌白叮当，所以敢若会当坐伫咧遮，啊，而且这手都敢若会当放伫遮，所以。吹掉啊！我努力比，哎哎，紧紧，我听看卖。来来来来来。别再耽误时间了，咱即马就去吃饭啦，两个才做伙去吉林坐船离开。无啦，大兄，咱坐船离开哦，迄真简单个代志啦。迄个我若是带伯啦做伙去离开哦，啊，这就较困难啦。啊，伯啦即马有心啊，对无啊？坐船时阵，男生身体无爽快，哟，你爱天天想做做事上呢？你是讲什么笑话啊？哪里我冇什么要做？不啊，诶。你会当吼到一个吼较安全的所在吼，你阁用家己的关卡啊卡在背楼，才这个就好啊。我绝对无可能放你母仔不管怎甲伊走啦。若要走，规家走。我宁要接背楼离开。干那这几天无看到伊，唔知伊的状况，我拢伫要起笑啊。无啦，大兄吼。好啊好啊，免阁加讲啊。我已经派人去陪伊接背楼。原来周志豪是想要为基丁那边偷渡出去哦，啊，伊现在哦对我真好呢，伊唔知哦，我以前哦是奇经一哥啊，所以哦一旦可以借出去，遐船的船头家哦，我拢会识识。柯山啊，你一定爱阻止周志豪诶，我千万唔通让伊甲柯中信带出去，啊，若无一定是甲中信利用完都该处理掉啊。就我当然嘛知，徐哥啊，你先去联络遐船头家，啊，甲因讲，下次哦，若接到柯中信哦要找船的电话，就叫因直接甲柯中信约好时间地点，等头哦暗中掠避，是。阮中信应该袂有危险哦，高山，我拜托你，你千万唔通伤害中信的，伊真正是何必咧配合的。我是亲眼就看到伊和周志豪阿祖车呢，是我了解啦。伊个故意哦留这录音笔哦，就表示讲伊无涉罪犯罪这個心啦。啊，搁再讲啊，我主要目标是周志豪甲贝贝啦，做你放心啦。大爷，咱是安怎无爱直接报警啦？啊，即卖基丁遐警察我无熟啦，我惊若是报警哦，会打错惊啥？万一哦真正周志豪走出去哦，要我掠倒倒来就搁较困难啦。千万唔通报警啊！啊，中信伊身上还阁有官司，若是报警，我惊伊就会掠走啊。我无要报警，另外一个原因哦，是迄个大巴肚的贝贝，
伊即马吼，若淡薄仔受到刺激吼，伊就发狂腹肚疼。啊！啊！即话咱也是报警了，场面舞台遐大，假使伊真正去惊着，啊，迄个囡仔哦，真是闹腿。去条人命我是担袂起呢，啊！啊，好啦，咱赶紧来机场啦，还佫有一个代志哦，爱安排嘞，吼。啊，高山啊，我想代替中心，甲你说多谢，多谢嘞。咱人倒来吼，讲还佫会赴的啦，吼。行行，行，进来去。柯良顺，我真正在找什么？特别还起诉阿姨。许宗信，就算讲我无法度亲手甲你解决，我嘛一定会叫小周周，以后替伊的爸爸妈妈报仇。哎，这千万唔通！那囡仔一出世哦，你就给他灌输仇恨，啊，以免他快乐长大。你唔着爱甲教一挂正确的人生观，啊，你的人生唔才当过了快乐，福气自然就来啊嘞。董事长，你今天叫柯良顺这个过，以后伊绝对出卖。哎，总之吼，你卖了后边讲好无？什么吼？我一直咧出卖你，唔是好无啊？哎，是你吼，啊，甲我坐定阮兜对无？啊，搁好我吼，叫我水宝的电话。哎，这所有一切拢是你的安排的。啊，讲什么我出卖你？你要点去啦？不是你是谁啊？啊，唔知是啥哦，甲我讲吼，哦，上危险的所在还是上安全的所在啊？啊，笨仔恶婆啊！国家啥物哦？你比我较巧啦啊！就是哦，无啥物动脑筋啦。我看你根本就是无脑啦。柯中信，安那唔啦？柯中信，上大侠，你也卖想过嚣掰啊！我今日出手哦，是因为陆生，唔是因为你。咱阿哥一寡小阿未清咧，你小是较怎杂咧？就这好。伤害您的人是江若楠，还佫有柯中信啊。王老生是无辜的，你帮伊走。哦，等船到公海，阮阿妈拢平安啦，我出放。无可能，你连港口拢出袂去。所以哦，你就是干那想要伫手头内面有一个人情嘛。啊，那呢，就无一定爱落身啦。来，咱来交换。交换，你是要用啥？我唔识。不，基本上不行啊。哎，我用柯中信跟你换王落身，啊，你真算的好啦吼。不来，哥仔，我只吼，我一边要转来家啦，还在不转去呀？全部都好。你刚从粪坑跳到火坑啦！高山，你袂当安尼啊！你甲中信交互做之后，就你是爱去死的。袂歹，即摆愈来愈好耍，我甲伊先升官，是不是？唔是啦，高山你袂当安尼啊！哎呦，你帮我走啦！高山，这甲咱当初讲的根本都无同，你答应要替我救中信，你怎么顺势能甲伊向我做最好啊？哦，啊！既然大家哦拢同意哦，无人同意啊！啊，舅舅哦，咱哦今晚算甲啥开始交换？我交柯中信，啊你交王乐生，哦？不啦，哥仔你别当安尼来。哦，好来，我开始算啊！哦，大家准备好。啊，是。哎，不，哎。能。哎。三。别动，跟着，挡车！打！一切拢跟我料想的差不多，啊！不过今日艾瑞克表现了特别好诶，可能是去予许宗信用着啊。吴玲，刷下来，咱是要安怎做？先卖有任何动作，等我叫恁出手再出手。我绝对不要贝拉跟艾瑞克有任何回头机会。想想对对，回忆人你。
上风雨的对阮两人的祝福，风吹微微，纯情花蕊，满面春风的。